这几年来，工课场常常有人讲内卷。请问华语这个内卷是在讲什么嘞？内卷，美秀这边是自我优化，就是自我进步啦。哎呦，嘿，就咱你也看到，咱一个公司、一个组织内面，吼，不管是个人还是团体啊，我想要家己进步，咱就去内部内面，去内部内面去考试，去进步，不管是个人还是团体，嘿，是自我进步的人啦。一直甲更起来，愈无唔对，更嘿，就家己要求伤过济啊啦，是叫做自我优化。阿雄，我这边吼，但叫做过度竞争。这无共哦。为什么？伊这是形容一个社会化内底概念的一个现象啦。内底物件吼，你譬如讲，你嘛咧做，我嘛咧做，伊嘛咧做，咱大家拢做同一件代志，但是拢无做一个迄个协调，无法度变成讲你做我做，伊嘛做，大家拢同款的代志，但是拢用同款的资源一直咧遐用，变成拍算消磨去啊，所以就是过度的竞争，内部的资源拢消耗掉。我嘛唔知啥人会对，无红讲看什么是正确打一个要选阮啊。好，来，咱两队请选择。必须阿雄演一遍。来，过度的竞争，听起来敢若社会嘛，不哩有道理啦。好，来，我问者阮的阿凯啊，嘿，落岗啦，阮落岗讲竞争啦吼，竞争啦。来，咱这社会即马就是伤过竞争，所以阮用这个词语就新的，即马少年人大家咧用的咧，就讲大家互相咧，拿咧讲来讲去，啦互相竞争、互相斗争的迄种感觉，所以我感觉是这个大家竞争的感觉。无唔对，你感觉我爱自我优化，即卖你落岗听比我即卖囡仔我甲你讲哦，拢较无安尼啊，自我家己进步。人哋公司加班无可能，加班爱加钱，嘿，无可能啊。伊头先讲你落岗 Q 比较重啦，真正有啦，我随哥哥的啦。伊是落岗腔足好听，咧，是毋是海口音？海口音，溜啊，真正足好听的，无好学咧。好，来问少年的啦。就是我感觉即摆的竞争拢伤过激烈，所以有一块人会出后步。嘿。是，所以你认为是过度竞争？嘿，我会骗你讲我今日阮拢莫读册，但是我关电话我家己偷偷爱读，安尼。老师，咱正确的答案是？正确的答案是阿雄的过度竞争。对啦，就你社会啦，我社会啦，是阮个人的。个人的无啥话啦，起来有分数，恭喜得了2000咯！嘿，那这边呢？嘛得了2000咯！来，咱请老师来解释。好，咱看迄两字，第二字是一个简体字，伊就是卷起来，卷做迄个圆筒形，是。咱来去看伊原本英语的字叫做 evolution。evolution 就是去进步、去进化论。毋过伊到一个程度内底，因为大家追求的物件拢同款，就互相去甲对方迄个斗互倒，搭互倒，所以会变做 evolution。变做退步去，所以这个科学家就讲进化论就是退化论，像工业化，咱想要互都市较侪人较工业化，会当较发展的，毋过结果煞造成入去遐内底种啊，散的愈散啊，好嘢愈好嘢安尼，就变做退步所以伫咱若准讲用较平常时看会到的字，就是因互相咧搭。而且互这个团体退步去啊，所以希望大家就是较有自信的，莫讲夜香对白，也是讲人咧食米粉，你化烧就对人行，你要有家己发展的特色。太平洋哦，小岛哦，犀利，来，咱请看。来，嘿嘿，
阿罗哈，阿罗哈停在家啦，哎呦，那叫精彩。我真好闻，因为我们等下要，因为有看跳舞有无？嘿，有看到因当地这个住民啊，吼，用的会，嘿，火把，火把，你啊人的，对，3个字哈，所以夏威夷，你确定？是，好，来老师，夏威夷对唔对？来去，来去，夏威夷，为台湾人拢知影要去的所在啦。好，来分数先，恭喜得了3000咯！好，来咱继续甲夏威夷看完，一定来，一定来。老师来阿罗哈这里，阿罗哈是甲你挨杀字一个吼。好，咱夏威夷伊的台语的念法是甲歪希岛，吼，大家较无嘿，得差足济哦，嘿，甲歪希岛，甲歪希岛，伊就是3个字台语念法啦。迄个夏威夷伊是有19个岛屿加合作伙，啊，主要毋是19个啦，主要的岛啦，啊，毋过拢总是有137个岛屿，吼，所以规个拢是岛。迄个属于美国的，啊，毋过伫太平洋，啊，伊全部拢是酸乌搭，也是火山，所以去到遐会当享受到真侪迄款太平洋热情的迄款景致，嘿，好，多谢。是啊，拢捌出国去佚佗无？唔捌去阿罗哈啦，阿罗哈，我做过阿罗哈的客运啊。你讲的有影啦，你注意啦，嘿啦对啦。台湾较看的是阿罗卡，阿罗哈啦，阿罗哈无唔对。啊那咱停的，有停，嘿，有停。停的。哦，我顶个月才去日本 Okinawa， 冲绳吗？冲绳，冲绳，台湾人咱不要讲英文，老师听有。老师英文老师来哦，是英文老师。吼，啊，咱若不要讲，咱就尽量甲讲出来，尽量试，尽量搁较试，试看啦，连老师若感觉差不多，伊会互你过。哈，但上重要是目睭要金金啊，甲看。好，好来哟，上个咱今日去倒位佚佗？咱刷落来，我要带大家去踅公园，伊是美国的第1个国家公园哦。哦，美国。嘿，叫做什么国家公园呢？2个字。2个字的国家公园哦。好来，咱请看。哎呦，哦，哎呦。鹿港诶，20斤哦。鹿港人唔捌去过美国，但是我唯一知美国迄个国家公园的名字黄石啊。黄石。黄石。是黄石啊。你确定哦？哎呦，我就刚刚知这个尔。哦，好来，老师，黄石对唔对？对。来都讲好啦，来开机啦，来分数。恭喜得了3000咯！太高了。好来，咱继续甲看落去。哎呦，你其实看无啊？是吼。哎呦，水墙、瀑布。哦，这咱哪有可能会去？哇，这个喷水的啦。哇。这温泉吧？系啊，温泉会喷水啊。哎呀，哎呦，那水干呢？怎样？你是看了惊咧？我讲经常食水啊。嘿，就是食水啊，真正我老人堂啊，边啊行行呀。哦，对。好，来，咱请老师来解说啊。来，老师，这个第1个黄石公园，伊是成立伫个1872年。啊，伊为什么叫黄石？是因为伊迄断界迄石头啊，拢黄色的，吼。啊，就是讲，因为伊迄山谷啊，啊，搁迄水泉，啊，搁喷迄温泉，拢足有名的。尤其是上有名迄个老式中式温泉，有人叫伊老式温泉，啊，英语叫做 Old Faithful Geyser， 吼，就是讲伊是间歇泉，啊，每91分钟喷一届，真正有人伫遐甲算时间安尼。好，所以真好算，多谢。来，好，停，你要选倒一个？啊，要倒一个钱的较侪。是。大孤单。哦，大孤单。好，我要相信我的队友。好来，我要应大孤单。大孤单。大孤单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者哦。大孤单的奖金有偌济？
大巨蛋较是有影贵啦。对啦，几多亿的，几多10亿的。是万里哦。万里哦好，来，咱请出第一。请问大巨蛋话题流行台北吼，台湾其实已经有9粒的巨蛋啦，台北、桃园、台中、高雄等等拢有。但是你敢知影，台湾头一粒巨蛋是咧倒位咧？来，留10秒的时间，头一粒无？头一粒，你若要，爱紧饲咧。好来，凭你的答案是，你嘛会使问队友啊，志湾，我几万只，再紧。啊万里呢，只万里啊。好，来，志湾。我无接受支援，啊你敢会发？你用地震，支援，好，队长拜托我救一个啦！来拢市啊，是，好来，台北，恁感觉？台北，台北，哎，台北，头一粒无？头一粒，头一粒哦头。一粒无？好一粒，诶，9粒2， 9粒2嘿，咱台湾有9粒2。想看麦？倒位？好，高雄，我感觉我的队友敢若无啥可讲，啊，即摆应该几万收回。讲话啊！是，好来，桃园吗？桃园，桃园，好，好来，桃园对唔对？来5分钟，就一定万里哦。哦，来，咱请老师来解释。好，约起就是台北是最新的一粒。上新的迄粒啦。咱以前是伫桃园，所以以前咧比赛棒球啊，是篮球拢定定会去迄搭遐，吼。啊，伊是1993年起好的，啊会当有10000个人，吼会当入去，甚至办体育事啦，也是讲总统就职典礼拢伫遐。毋过后来伊迄个会吼设计了无好势，所以有当时啊会迄个食球。就是看袂清楚，啊渐渐就拢失用去啊，啊过来是目前就是大家较用咧做一寡发挥啦，啊是做一寡卖场，吼啊所以因是第一个有迄款实验性，啊大家其他的8粒就愈去愈好，啊咱台北市这粒上大粒的，对对对，嘿今年上新上请赢的，吼好，多谢。请问传说中地神公出世进前，因老母吼有母望观大鱼，伊是大鱼投胎转世。啊，你敢知影？伊望到迄只是沙鱼还是海翁咧？好来，你有10秒的时间，海翁、沙鱼还是海翁我问我？哎，起来，来，你是要支援还是家己要回答？恁有法度无啊？基本会真贵哦。恁有法度无啊？我一个信好无？会吧，差不多啊。是咁要打就用掉。啊，无我就。你要支援哦？不，我可以啊，我可以啊。还有真正哦。我可以啊，伊咧看起来无人要插我。我想看麦，我咧想应该是海洋啦，海洋。好，打电话。海洋跟阮台南靠缘分。哦，安怎讲？唔知呢，因为迄个坤心啊，坤心就是海洋。是，好来，海翁对唔对？哎呦！来奖金，奖金就15000咯。因为就是讲有名的人，因会有足侪传说啦，吼，啊是因阿母望到讲伊咧看鱼啊，啊即款大家就感觉讲迄个海边啊遐有一寡迄个金的光安尼闪闪烁烁，啊连续有3天，啊后来就真正大腹肚，啊就囡仔就生出来啊，啊其实因为咱台湾岛的形，有人讲成旱季，啊毋过咱即马因为咱是海洋国家，海洋是陆地延伸，咱需要甲家己像海翁共款，会当喷水，佮会当收享太平洋，佮收享大海，所以咱应该爱用台湾的海翁精神去走向世界。